小张有个问题，我问你个问题。哎，我记得你曾经说过，你看过一张图片，然后耿耿于怀。有看到一个日本人拿着刀，有一个女的抱着一个孩子坐在那，有一个日本人拿刀把那个女的头已经割下来了，然后这个女的还抱着孩子一直不动，然后有一群日本人站在那笑啊，有一个日本人拿刀，这个女的就全身赤裸的抱着一个小孩婴儿，然后就把头割了，这个境界你还耿耿于怀吗？能看到吗？还是看到还会啊？本能的反应。你是看到了残忍还是什么？我觉得我是那个女人的怀里那个小孩、就是。你觉得很可怜是吧？不，我就是觉得我就是那个小孩，我就一下子我就很对抗的，因为其他所有的照片我都看着都是历史遗迹三经八卦上。嗯。但是就那张照片，我实在是就是有点过不去。我觉得这是你这个症结很代表你修正的一个突破的，一种很在正知界指导下的慈悲呀、啊，就说，比如说我去看到这样一个照片，我也会看、啊，那我也会流泪，或者我当然是女性的话，可能会心里很悲啊，很觉得流泪，会看到残忍、残酷啊、冷漠。那个时候真的觉得那个日本人就是说那么还能笑出来啊，看到就是对婴儿跟那个妇女啊，就是看到人世间人与人之间那种冷酷到一定程度那种就是冷血，简直是冷血了。但是也许就是在面对这些善跟恶，就或者这种情感，我当然不会认为那个小孩是我，但是不管他是我还是不是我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看到了这样一个境界，而这个境界已经不在乎他是在真实还是虚幻的，你不能去那一刻，你不能去，你把它关成梦幻泡影吗？这不可能。就说你如果是从一个开悟者，就是说你不会把它看成是真实的或者假的，你脑子不会想这些的，但是你会流泪，但是你可能如果你手中有武器的话，你可能会惩恶扬善，去你也会上去把那个日本人去干掉，因为他会杀戮一些手无寸铁的女人妇女跟小孩吗？但是那一刻其实在你内心深处升起的是，如果慈悲是种什么感觉，如果是慈悲，你觉得那个日本人病得更重，他只是一种病，是众生，就是说同样这一种佛性的呈现出来，有的人病得好重啊，他不知道他在做什么，他已经病得发狂了，那一刻他是完全的无明的，他不知道未来地狱在等着他，不知道，他也不会恐惧，他不恐惧，他在做他想做的一件事，他已经疯狂到发魔。其实在如果大家都有病的话，那个人病得更重，也许在那一刻那个世界的发生也是有因果的，我们只能看这一个，我们不是说这个可能这个女的欠那个男的 去分析这些因果，就去否定这一刻这个日本人的残暴，日本兵的残暴，但是如果你的内心真的有正直界的慈悲的话，你可能会在这个世界上去惩恶扬善，做你一个正义的人，也可，但是在那一刻你的心中升起的感觉是不一样，你对那个日本人是没有仇恨的，也没有对那个，也不会怜，不是说有很妇人之间的怜悯，你有很平等的看待这一件事，但是你会做你该做的一件事，就是说你会惩恶扬善，而且一点好，一点脑子里的一点犹豫也不会有，一点不停动的去救那个该救的人，但是内心深处所谓的这里边的众生，只不过是哪个病得更重，不是说那个女的就是善的，这个就是恶的，只是这个病得更重而已。你可能为这个女的生生世世投胎做人受到这样的惨报而流泪，也为这个日本病的才人，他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流泪，两个都会值得你流泪，因为他们在这种梦中还不知道要过多少时，然后漫长的，当他照做这一下的时候，也许如果他不开悟，漫长的痛苦在等待着他，因为他是有权利有能力不做的，战争是避免不了，战场上说你杀了我，我杀了你是可以，他那一刻作为一个军人，对一个手无寸铁的妇女孩子，他可以不杀，因为对他生命没有威胁，他做了他的残忍，他的兽性，他的冷血，就是那一刻他已经
变态，他已经不能算是人道的东西。那就是说，从一个人蜕变到一个畜生，蜕变到一个兽形，这直接他也经历了很多的。我相信他小时候也不是那样，环境啊，或者是战争让人变成了那样，有很多因缘在里边。就是说，你不断的在看这些图像的时候，你不断的看，你能不能看到自己内心的波动，那种仇恨，那种起伏，你有什么可怜的？即使你是那个孩子，又有什么可怜的？为什么有这种情节在里边？我觉得就是我对那个爱呀、啊，那个母爱呀、啊，那个美呀、啊。嗯，对，我明白，是那种母爱无私的东西，那些东西，那种菩萨无私的东西，那种母爱无私的保护着那个孩子，好像。但是只要，如果那个孩子不是，我不能说他是你啊，或者如果那个孩子曾经在宿舍也是个杀人魔头呢？如果你看到他的宿舍呢，只要为人，只要是在六道里边轮回，我们都有可能做过任何事，我们的心随时可以堕落。所以佛菩萨的慈悲不是有妇人之慈这些东西，如果你有能力去拯救他们的心性上的东西，让他们提升生命等级，最终真的是从轮回中解脱，这才是真慈悲。你着迷，让你着迷的爱那种美是慈悲，是你根性里边需要的东西。你知道这个世界你寻找不到不变的爱情，不变的东西，爱你是寻找不到。即使我们的父母给了我们生命，但他们也只是因为你是他们的儿子，所以爱你，他只爱你，不爱其他的孩子。我们的爱是有限的，很自私的，你无法寻找到那种无私的博爱那些东西。而那些慈悲，那些爱的美，正是你需要的，无分别的给予那个日本人，给予那个孩子，给予他妈妈。至于你在这个世界上，你是做军人，做什么，做任何事，你除了崖山做武士，做侠客都可以，杀富济贫都可以，那是你选择的事业在这里。但你的心性上也知道怎么样的认知是正确的。也许我觉得有一天你会，当我们越成熟的时候，看到这样的图片，我们不会震动，我们会很漠然地翻过去。但那个不代表你过去了，是你变得冷漠了，是你不再震动了，是你没感觉了。有些图片，有些很残忍，我们看到了小的时候会很震惊，可能过一阵子没感觉了，并不是你的意识层面真的了悟了这些东西，是你的心变硬了，变冷了，慢慢的变得跟日本人差不多了，相应了。我不是说啊，这个我是举例子，大家有时候心会变冷漠，因为看的着的恶的相太多了嘛，发狠嘛，着相了嘛，发狠，好像不拍案而起，好像被这些恶势力欺负的不行了，这就是正义感。英雄情节、正义感，这些可以，做人都可以存在，没问题。首先，做人是需要这些东西。但是你心里拍案而起的时候，你心里也知道，他也很可怜，甚至你把刀架到他脖子上的，知道都是很可怜。就是还有六祖说，当你杀他的时候，也能看见佛性在里边。就是如果你是那个孩子，当你今天长大了的时候，你又面对了这样的情况，有人来杀你的母亲，那个时候你拿起刀反击的时候，你那个日本人站在你面前，你拿刀杀他的时候，你是不是能没有仇恨，而只是去保卫你的母亲，而且带着一份慈悲？不是说你不杀，你可以保卫你的母亲，但是那种芥蒂是一个报复还是仇恨的心，还是一个空性的和慈悲的不得不杀的心？那个时候你杀他就是度他，就超度他，知道吧？但是别忘了，你跟他还是杀缘。如果下次你再来碰到他，度他的时候很麻烦，会历尽曲折跟磨难，因为逆缘成熟了。一旦你度他，逆缘成熟了，里边可能你觉得哈、啊、那个关系还很密切，但是他所有的事情都是在害你，这些不是我们能看清楚。所以我们总在着相嘛，觉得有的人很爱我们，可能我们觉得我们是顺缘，很多夫妻啊，我是举个例子，好像很相爱，但恰恰是逆缘，互相折磨。
他说有的朋友很好啊，那你才做点事嘛，咱你是我好朋友，咱去一起做事，一起让人家抓了。那就是说他每你跟他每件事都倒霉，这就是逆缘，也是逆缘成熟。啊，他好像还非你不做呢，他觉得呀，咱俩关系好嘛，你给你那个什么照顾你嘛，但这一照顾就把你照顾到监狱里去了，那也是一种从某一个角度的一种就是因果。所以这个世界不可能那么明显的去表示说非得是有仇，有的可能宿舍是恩人，但这一世就出现就是你的仇人啊，他骂你，他说你，让你很多事做不成，其实那些事对你都有危险的，因为他的阻挠你啥也干不成，最后你气的就恨不得杀了他，但他就是你的大恩人，最后让你成佛了，就是那样子。所以你就像小庄说，你其实仍然要关注慈悲这个东西。如果没有圆满的慈悲心，你永远活在善恶的分别里，那种善恶的分别会让你无法圆满，这个是你一个切入点。你不慈悲不一定慈眉善目，慈悲不一定你哭哭啼啼流泪啊，看到动物死了，慈悲不一定做人和事，但是内心知道你可以怒目而视也是慈悲，但你知道内心里边没贪嗔痴，没那些东西。尤其在比如说在大家共业很厉害的时候，就是很多人无法去能够去控制好自己的习气欲望，这个时候我觉得那种凶神恶煞，那就像那种空性，那种慈悲反而就是父亲那种慈悲啊，比母亲的更有力量。母亲的慈悲宠啊哄啊，哎呀你今天不行啊，我今天两个小时做不了，做半个吧。就这种啊，那个父亲一拍桌子，三个两个做不了，加成三个就可能更好一点。我觉得就是说这种这也是慈悲的一种啊，因为他知道这个对你好嘛，因为众生还小嘛，他没办法控制自己的习气嘛，欲望嘛。如果都是听话的众生，都很自觉，都什么就适合母性的那种慈悲，慈悲很多种，所以佛菩萨的脸都是好几面的，看对哪个人是像哪一个。